外公是你杀的，为什么他对你那么好？都怪他太偏心了，明明最后陪他的人一直是我。外公，这是热好的牛奶，放着吧。 真的要把织染技术留给姐姐？佳音，你心思太重，不适合。你就是偏心，他已经有利息成了，你还什么都要留给他？我真的这么偏心吗？你做了什么？你不知道吗？你胡说！你呀。 就是嫌我老头子活得太久了，挡了你的路。你在说什么？在我药里下毒了吧？怪我对你太过信任，这么久才发现。我怎么可能？回去，找人鉴定药物。 到底想要什么？这么多年了，我们也该做个了解。我想要什么？你要干嘛？你要干什么？你别动他！跳下去！快跳！你要干什么？我要你死！我要你死！ 没事，姑姑，没事。妈咪，妈咪，妈咪！子成，永别了，以后你要好好照顾孩子。我们的公司就叫 Eternal 吧。Eternal， 永恒好啊，我们的爱一直永恒，以后一家人在一起，永不分开。 我们复合吧，我爱你，西城。
下辈子我还要嫁给你。住手！我昨天帅不帅？冯坤，你过来。你告诉爸爸，爸爸昨天帅不帅？爸爸帅。爸爸昨天是这样打的。哇！我们也要一起练。走。终于结束了。宋佳音和林雨终于被抓捕归案。外公在天有灵，应该也能安息了吧。外公，花花死了。花花不是死了，她只是去了另一个世界，变成天使守护着我们小溪。当然了，以后我们都会变成天使。真的吗？到时候就可以和花花重逢了。我们终于可以一起好好生活了。既然我昨天那么帅，就没有点奖励吗？你想要什么奖励？要不你亲我一下吧。做梦吧你。哎，来，宝贝们，快快快快快，拍照了，拍照了！来来来来来，站好，妹妹站中间，站这、哎。对了，哎，小朋友，咱们站近一点，准备开拍喽！来，
接着此生。